是哦，哦，哇，这么多孔，我觉得在里面真的，那个高潮戏都是挂起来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来，跟背景音乐就好哈。好，好，接下来呢？接下来我们周瑜先生呢在里面哈，我们绝对是没有断供过的哈。还有接下来呢，林大嫂，我跟你说哈，最后一把工具呢，先交给你。来，可是你要把它刺下去的时候呢，总是要有理由嘛，对不对？是。那欧公，请问一下，你老公这几年顺利考不考啊？很好啊。很好，为什么还要想一下？好，来，接下来呢，有三个问题呢，欧公要请教你啊。是。来，我们每一年的二月十四号、三月十四号以及七月七号，以这三天，哦，是情人节。长短。再来。你们的结婚纪念日，最重要的是你的生日啊！一年这五天，这五天每一年有没有这五天都带你去吃大餐？生日结婚没有，没有，而且呢，观众朋友，这种没有的习惯又怎样？这个该是，该不该是？是，该不该是？该。好，来，来，接下来第二个问题，我跟你讲，千万不要留面子给你老公啊，也不要撒谎啊，要不然都在现场。所以，所以呢，第二个问题是，老公在这几年有没有偷藏私房钱？没有。哦，没有。来，我先搞这样，先安排外，先安排外。好，第三个问题，第三个问题，来，第三个问题就是，从老公追求你到现在，以及结婚到现在，有没有偷瞄别的女人？有。有有，该不该是大三眼？该。来，现场观众朋友，该不该是？该。哎，林大哥，我发现一件事，你想跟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不是很好，太关系了，都不会让我们搞清楚阿里卡安是谁哈。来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全部的地方呢都已经是满了，对不对？是。再去下去也没什么用，需要一个地方从正中间，然后从正中间阿里卡有点纠结哈。哎，现在老公是不是工作？你会生小孩了吗？啊，生小孩都不用担心了，因为等一下他穿透从中间刺下去会知道，会追着小鸟。对，来，等一下爸爸也在台上，你搞不定还行了。我跟你讲，也会飙啊，好，我也想飙啊。来，我们从正中间刺下去。这么的残忍，因为刚刚说有瞄过其他的女人，人家不只是瞄过妈妈，人家那个东了一样，人家说来不及，不可以激怒。对，非常棒的，对不对？啊！穿过去了，哇！你可见你很会老公啊！哎呀，这逗女人嘛！哎呀，没有啊，真把心给治的。来，我们给我们的大嫂来点热情掌声。好，老师，音乐请继续。是，老师的掌声可以做魔镜秀。那像那种借刀杀人，还夺杀那个海伦吗？变成八刀八剑。现在来剑圣齐心的时候。如果今晚老公没有在办法再讲话了，记得要来找我们的齐天大圣找他算账，保险你找他理赔。好。小朋友，你的爸爸还在吗？不是，那女娃子为什么在这里奇怪的？这里人有魔气呢，算疯了，快跑掉！来吧，别笑死你！一二三。小公司是可以老婆之间拥抱吧？然后我真的，老公跟老婆真的有拥抱。